按一下开机，开始让它显示这个是声音，你可以调声音，然后选一下这个，这两个这个选择键可以选择，像这个就是电压，按一下这个就是电压，这个再调一下，往上按一下，这个就是屏幕的亮度。好，前面就是这样子，就这三个功能就可以用了。后面这一排按键，中第一个打 M5 这里，这一个第二个打右边，其他也是打中间，第一三四都是打中间，但是第二个往右边拨。还有这个是降噪音的，降低那个干扰的，然后按一下这个，往左边扭到最小位置，按一下旁边这个位键，就把噪音降下来。这个键降噪音，这个是把它往左边扭到最小，就这样子可以了。